发烧后，我可以看到每个人对我的好感值。未婚夫前来探望，显示9分。我微微颔首，还行。一直与我勾心斗角的死对头推门而进，99分。卧槽！我从病床上惊坐起，这居然是百分制的吗？你，秦霄安西装革履的站在门口，一双狭长幽深的眼睛带着几分自私，浑身气质金贵而散漫，好似一切如常。除了他头上显示着对我的好感值为99分，我神情茫然了片刻，一时忘记了冷嘲热讽几句，大概是我的态度过于反常。他不动声色地皱了皱眉，口气惯常的锐利冷然。温小姐若身体有恙，那下周竞标京西那块地皮，秦某势在必得了。做了这么多年的对手，我自诩对他还是很熟悉的。比如此刻，他手部不经意微微敲着桌子的小动作，是心烦意乱的表现。烦什么呢？因为我病了吗？换做以前，我肯定不好意思舔着脸这么想，甚至还会觉得他是见我住院，故意前来挑衅，企图趁我病要我命。但现在，硕大的99分无时无刻不再提醒我。无论秦霄安浑身散发着多么冷漠疏离的气势，但其实这个一直以来在商场上与我勾心斗角的死对头，他喜欢我，还是非常喜欢的那种。见我还是没吭声，秦霄安挥挥手让助理抬进来一些补品。他冷淡无波地表示恰巧来医院慰问生病员工，便将多余补品转赠于我。看透一切的我突然觉得他这种口是心非的别扭劲还有点可爱，破天荒的朝他露出了一个明媚的笑脸。那就谢谢秦总了。秦霄安表情一僵，沉默了片刻，脸上浮起一丝不自然。稀奇了，第一次在这位杀伐果决冷心冷面的商界活阎王脸上看到了难得的羞赧，并且还是因为我。本小姐果然魅力大，我沾沾自喜，直至秦霄安走后多时，笑容还挂在脸上。未婚夫江汉凑了过来，瞧瞧，给你削个苹果。哦对，差点忘记这人了，江汉你个狼子野心，连秦霄安的助理对我的好感值都有10分。9分？你怎么敢的呀？我怒目而视，咬牙切齿，不吃。他也不气恼，反而宠溺地揉揉我的头。那我们乔女王想吃什么？言语真诚，柔情似水，一如既往的体贴关心。要不是头上赤裸裸的9分，还真的要被他骗过去了。懒得和他多废话，三言两语将人打发走。我往床上一躺，摸出手机，打给了最熟悉的私家侦探，撂下一串狠话：我要你1小时之内，把江汉最近所有财务信息、人员往来及其他异常情况的全部资料，放在我桌子上。侦探直截了当：温小姐，1小时办不了，这又不是电视剧，我能屈能伸，好吧？那你啥时查到有用信息就联系我。按掉电话，我又开始想起秦霄安。自父母和哥哥因交通意外过世后，我被迫中断国外学业回国，在温家其他亲戚的虎视眈眈下，一个人扛起了温氏的大人。而秦家是我将公司做强做大道路上最大的绊脚石，尤其是秦霄安，他不过大我几岁，但为人睿智冷静，手法老练。自我接手温氏后，与他在许多场合交手过，难缠得很。同时作为最金贵的金圈大佬之一，由于不近女色，坊间一直有他喜好男色的传言。没想到啊，他居然栽在我手里，我不由得有些得意。既然秦霄安暗恋我，那京西那块地皮势必要与他好好交涉一番了。二，出院后，我隆重打扮，前往与秦霄安约好的谈判地点。席上，秦霄安一如既往的毫不留情，硬是抓住温氏最不擅长的一处短板，紧咬不放，活生生让我脱了一层皮，才同意将京西地皮拱手相让。算了算，温氏赚的油水大打折扣，果然是个老奸巨猾的狐狸。他对我的好感值真的有那么高吗？我开始对自己膨胀的自信产生怀疑。不行，还得再找个机会探探他。出来时，我故意拖延时间，等他进了电梯后才匆忙追上。等一下。我踩着高跟鞋，身姿妖娆，长发微扬，电梯里的他站得笔直，双手插兜，一双深邃锐利的眸子沉沉地盯着我。我勾起红唇，声音慵懒：哎，秦总好算计呀，这下我们温氏又得白忙活小半年呢。秦霄安神色淡淡，不见情绪：温小姐谦虚，您的手段秦某领教过数次了，自然不敢大意。突然电梯一阵晃悠，我假意踉跄了一脚，正好朝他方向撞去。秦霄安手疾眼快地扶住我，我顺势往他那一倾，整个人娇娇柔柔地倚靠在他身上。我媚眼如丝，一手自然地勾着他的脖颈，一手在他结实的胸口缓缓摩擦，嗓音轻柔魅惑：秦总平日里没少锻炼吧？这肌肉很坚硬呢。他脸上带着细微的清冷，声音温沉：温小姐请自重。呵，给我装贞洁烈男是吧？就在我打算进一步勾引他，撕下他的虚伪面具时，电梯门却悄无声息地打开。电梯外是我聘请的那个神出鬼没的侦探，他语速很快：江汉先生正在这个酒店8808套房与一名当红小花开房，此刻是捉奸的最佳时机，建议不要错过。刚说完，电梯门自动缓缓关上，我啪的按开电梯：你怎么回事？没看见我身边还有人吗？也不避讳一点，知道啥叫个人隐私吗？在我死对头面前揭露我未婚夫出轨，我不要面子的呀。面对我的质问，侦探非常冷静，秦先生是出了名的正人君子，不干涉他人私事，不嚼舌根，你放心吧。我扭头望向秦霄安：你也是他客户，你是不是给他更多钱？不然他还能这样夸你？电梯门又在此刻自动关上，秦霄安微微一笑，答非所问：捉奸吗？我捉。他修长的手指按下了88层，唇角弯起：我也去长长见识。哼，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就是想看我笑话。到了江汉所在的总统套房门口，我扒着门缝企图偷听，这套房隔音效果太好了，啥都听不到啊。摸索了半天，我一筹莫展。秦霄安从兜里掏出一张黑卡，轻轻一刷，
门开了。我一脸震惊，怎么回事？你还有这一手？他低调地表示，这是他家酒店，有备用卡。秦家啥时收购了这家酒店了？而且这样做合法吗？没来得及深究，屋内不堪入耳的声音已经传了出来。好家伙，玩得挺花呀！我怒气冲冲，正想推门进去，一只大手拦住了我。秦霄安目光沉沉，温小姐，你真的想好了？我明白他的意思，温家与江家的订婚宴就设在下周，之前已经在各大媒体上宣传过的。若这是爆出，继续联姻，我与温氏丢了面子，取消订婚又会引起轩然大波，对温氏股价自然有影响。谢谢秦总的提醒，我笑靥如花。这事不仅要捅出来，还要闹得越大越好。确认过我的眼神后，秦霄安脸上泛起一抹真心实意的愉悦。那秦某愿助温小姐一臂之力。当一群记者长枪大炮簇拥在套房门口进行直播的时候，我只想表示，狠，真是太狠了。看着对面套房狼狈不堪的江汉二人，秦霄安双手插兜，笑容淡淡，真看不惯他这副样子，明明爱我爱得要死还装。念头一转，我起了逗他的心思。谢谢秦总的帮忙。我步步靠近，他亦步亦趋的后退，直至被逼到墙角。随即我将手肘支在他胸膛前，妩媚的伸出一根手指，轻轻地抵在他柔软的唇瓣上，眼波潋滟。你说我该怎么报答你呢？他凝神望我片刻，眸底闪过一抹炙热，喉结不自觉地滚动了一下。突然我一把扯住他的领带，踮起脚尖给他来了一个法式深吻。秦霄安瞳孔陡然放大，一贯冷静自持的眼底出现了震惊之色。一吻完毕，我将他推开，擦擦嘴点评，有点生涩呀，秦总的吻技有待提高呢。没待他反应过来，我蹬着高跟鞋转身逃跑。嘻嘻，果然神清气爽。三，江汉出轨的事闹得沸沸扬扬。根据侦探提交的材料，江汉与当红小花是青梅竹马，他在江家势单力薄，想借助温氏公司站稳脚跟。毕竟我现在才是公司的实际掌控人，但眼下我顾不上这个，借着能看到好感值的这个金手指，这几天我将公司里对我好感值格外低的人都重点调查了一遍，比如眼前这位公关部的美人，好感值30，我好像和他没什么交集吧。翻了翻侦探给我的资料，哟呵，我眉毛挑起，竟然是秦霄安的人。小美人一开始还死不承认，直到我将调查的证据清楚摆在他面前。还是我现在给秦霄安打电话，让他过来把你接走。小美人慌里慌张，表示他只是暗恋秦霄安，并且看不惯我处处与他作对，所以自行来温室卧底。我眉头紧皱，好好一个美人，竟患上了恋爱脑这种绝症，也是挺可怜的。算了，打发走就是了。刚把人送走，秘书就过来请示，下周的订婚宴是否取消？取消。我勾唇一笑，不，继续。而且借着这次绯闻，大肆宣扬，搞得越高调越好。加班到深夜，我走回自己买的小公寓，意外看到秦霄安的车停在楼下。我敲了敲车窗，溜了上去。秦总找我。秦霄安西装笔挺的靠在后座，神色难辨。你还要继续和江家那个小子订婚？对呀，我扬扬眉，东西都全筹备好了，还花了好多钱，现在取消多可惜啊。他脸色一滞，出轨你都不介意？我笑意盈盈，秦总对联姻这事还陌生吗？只要利益得当，出轨啥的算什么？不都是个玩个的？沉默了一会，他问道，为什么选江家？因为他们实力尚可，且配合度高。我悠悠叹了口气，而且其他圈子我一个孤女也融不进去啊。比如你们秦家，好是好，但看不上我呀。秦霄安眼眸漆黑，修长骨指一顿一顿地敲在车椅垫子上。停顿许久，他慢慢开口，如果温小姐非要选一人联姻的话，何不考虑？哎呀，我惊呼一声，打断了他的话，我的订婚宴礼服送过来了，得赶紧去试试。一溜烟下了车，临走前我倚在车窗，递给秦霄安一张精致的请柬。秦总记得赏脸出席，我那件礼服可漂亮了，全球限量仅此一件呢。他凝望着我，暮色沉沉，没有任何动作。到家后，我从窗户往下看去，秦霄安的那辆黑色迈巴赫还停在楼下。我轻笑一声，把窗帘拉上。四，很快就到了订婚宴那天。在我的大肆宣传下，吸引了大量的媒体以及看热闹的宾客。这几年为了温氏的生意，我各种经营算计，利用一切可以利用的资源，不择手段钻空子，没少结交仇家。今天在场的很多人，更多是想来看看我这位雷厉风行的女强人是如何沦为笑话的。可惜恐怕不能如他们所愿了。提起礼服的大裙摆，我款款走到台上，一袭合身的曳地红裙，精致无瑕的妆面，烫得刚刚好的长卷发，明艳动人，顾盼生辉，欢迎大家来参加我的订婚宴。我缓缓开口，扫视了一圈众人，目之所及，可以看到每个人头上显示的好感值分数，那些面带笑意与我道贺的友人，20分、10分、8分、3分，那帮不怀好意、虎视眈眈的亲人，-30分、-20分、-15分、1分，呵，我不由扯起嘴角，黯然又自嘲的一笑。温一桥，你可真行，父母和大哥走后，你也把自己活成了彻底的孤家寡人。不过，好像还有一人。人群中的秦霄安长身鹤立，他手持酒杯遥望着我，目中带着淡淡的落寞，而显示的99分好感值，在这满是低分甚至负分的环境里，显得格外醒目。我轻声笑了笑，谁料到一直以为的死对头，竟然会是最喜欢我的人呢？心潮隐隐起伏，带着一丝自己都没察觉到的激动。接下来为大家介绍我的未婚夫。我扬唇微笑，与他的目光对上，一字一句地念出那个名字，秦霄安。场面瞬时安静了下来，啪的一声脆响，江汉手里的酒杯掉落在地。瞧瞧，你开什么玩笑？
我笑得无辜，抱歉，好像没通知江先生今天过来吧。坦白说，我完全可以接受江汉不爱我，但绝不能允许他打我公司的主意。以我这个睚眦必报的性子，必然得让他看看最后到底是谁颜面扫地，人财两空。耳边依稀听到宾客们嘈杂的议论声，临时换位婚夫，温家这姑女是受到什么刺激了吗？秦霄安他也敢肖想，疯了呀。我听说秦霄安压根不喜欢女人呀。秦霄安一直没吭声，只是安安静静地看着我，久到我不由自主的屏息，僵硬地维持着笑意。难道他不乐意？不会吧，毕竟好感值摆在这呢。我定了定心神，只见秦霄安缓缓起身，一步步走到我的面前，温以乔，你究竟想干什么？我歪头一笑，和我结婚不好吗？他喉结动了动，你确定？当然。我眨眨眼睛，语气带几分楚楚可怜，如果你不愿意的话，那我就只能再换一个人了。秦霄安眼底的情绪慢慢变浓，下一刻手心被他握住，他的声音低沉而又坚定，好，你没有反悔的机会了。抬眸望去，不知何时秦霄安对我的好感值已经涨到100分了。我的心里不由得一颤，这个男人果然很喜欢我。我和秦霄安突然订婚的消息成了近期京市最轰动的新闻，温氏的股价一路水涨船高，我也忙得焦头烂额。几天后就到了我父母与大哥的忌日，每年这个时候我都会回到老宅住上一晚。这日刚迈进老宅大门，发现温家那帮子亲戚都已经聚在一起等我，个个蓄势待发的样子，人真齐啊。我扯了扯嘴角，坐在中间的是老太太，她是父亲的继母，嫁入温家后又生了三个儿子。爷爷和父亲在世时，大家还能假意维持着表面的和谐关系，随着掌权人相继去世，这一家子逐渐露出了贪钱好利的嘴脸。起初他们以我年龄小为借口争夺爷爷留下来的家产，后来甚至还想染指父亲的企业。那几年我忍着失去至亲的痛苦，咬紧牙关大杀四方，才将父亲的公司重新掰回正轨。此刻老太太转着手中佛珠率先对我发难，你是不是把公司送给秦霄安了？小叔哼了一声，我们可都听说了，你为了嫁入秦家把公司作为嫁妆，不然秦霄安能答应娶你？二叔也接过话茬，温一瞧，那可是你父亲的心血。面对他们的接连质问，我视若无睹，不过是一群无能狂怒的废物罢了。我自顾地脱下外套，从容不迫地走到饭桌前，脱开椅子坐下，同时招呼阿姨送上碗筷。三婶嗤笑了一声，一开口就是冷嘲热讽，才刚和秦家订婚，气势就不一样了。但秦霄安有把你一回事吗？这种日子也不陪你回来。小婶阴阳怪气地劝阻，别这么说，如今人家身份不一样了，不想和我们说话也正常，这一个个的非要找不痛快是吧？我笑了起来，径自倒了杯红酒，低头抿了一口，味道冷冽甘甜，直通心肺。二叔你也记得这公司是我父亲的，那我劝你的手别伸太长，你的账我只是睁只眼闭只眼，但我没瞎。我晃晃悠悠转着高脚杯，开始无差别攻击。还有三婶，有空操心我，不如管管三叔吧。听说三叔的私生子下个月就要出生了。举起酒杯，我对一脸心虚的三叔含笑致意，恭喜三叔终于有儿子了，不过这孩子不是你的，我会在时机成熟时再告诉你这个事实。至于小叔你也别偷乐了，你虽然有儿子，但弟弟在国外嗑药都嗑疯了，这边建议您趁着年轻赶紧和小婶婶再开个小号，毕竟大号也废得差不多了。我放下酒杯，笑意盈盈，现在大家还想要我继续说话吗？众人眼神如刀，恨不得剜了我。扫了一眼好感值，哟，平均每人暴降10分，还得再接再厉。老太太愤怒地把佛珠一摔，温一瞧，你调查家人到底什么居心？奶奶可别动怒。我扯开嘴笑了笑，要是气坏了身体，您猜猜这几个儿子是更在乎您的健康还是您的遗产？你，老太太脸色苍白，气得浑身哆嗦。我轻挑起一根筷子，肆无忌惮地敲了敲盘子，清脆的击打声刺耳入骨，声音带着毫不掩饰的嘲弄与讽刺，各位家人快吃饭呀，不吃菜就凉了。此刻大门处传来动静，我一回眸，看到秦霄安风尘仆仆地站在门厅中，他身上的黑色风衣似乎还带着寒露的凉意，那双总是沉静疏冷的眼眸此刻远远地望着我，像是藏了几分无法遮掩的柔色。在此之前我从不忌惮在秦霄安面前露出任何刻薄不堪的一面，这几年的交锋基本上我什么性子他全都见过，但这次见他姿态卓然地立在那里，不知为何我心底涌起了一丝莫名的局促。六，对不起，来晚了。秦霄安上前握住我的手，这么冷的天怎么不多穿一点？他随意坐下，薄唇抿成一线，周身透着凛冽的气势，半晌才凉凉道，温氏是乔乔的，嫁妆之说纯属无稽之谈，另外我会将名下的股份与房产转一部分作为乔乔的婚前个人财产。他的声音越来越低，气压也越发低沉，透着一股难以忽视的上位者气息，在场其他人都不敢多言，只是凑过来寒暄几句。饭后我带着秦霄安来到我之前住的房间，他细细打量墙上的照片，你想把这个房子收回来吗？曾经我也想过买下这个宅子，因为这里拥有我和家人的美好回忆，但老太太一行人以此为要挟，狮子大开口，于是作罢。至于现在，我笑了笑，没必要便宜他们，这房子我也有份，能够时不时回来恶心下他们也挺有趣的。秦霄安深以为然，那以后来的时候带上我吧。他露出淡淡的笑，我也想享受这个乐趣。我差点忘了，这人也是个腹黑的。夜晚秦霄安执意要陪我留在这里过夜，我翻箱倒柜找了套新睡衣，这是我哥之前的睡衣，他没穿过，你要是不介意的话可以换上，你俩身形差不多。秦霄安淡声道，嗯，我知道你大哥。我一怔，你们认识？
国外读书的时候，你哥是小我几届的校友，他很出色。那是，我笑了笑，以前我爸总说，大哥这么厉害，怎么我就竟会捣蛋？后来他们都走了，我模仿起哥哥的样子，逼着自己迅速的成熟起来，做一名独当一面的成年人。像是看出了我的情绪，秦霄安轻轻握住了我的手，从今以后我就是你的爱人，你的家人。我有些怔愣的望向他，心底五味杂陈。自从有了好感值的金手指后，我几乎看遍了周围的人。讽刺的是，对我的好感度超过60分的人都微乎其微。也许是因为我只关注事业，为人又太过刻薄，无心去经营任何关系。再者，一个身怀巨额家产的孤女，就像掉入狼群的小羊羔，只会惹得四周豺狼蠢蠢欲动。这七年来，我习惯性的将身边所有人都当作假想敌，提防着，算计着，从不敢奢望有个人能够让我敞开心扉。我不知道秦霄安为什么会喜欢我，但无所谓，就好像溺水的人，只要能抓住那一块救命的浮木，你不会再去探究他为何出现在这个地方。当天晚上，我在秦霄安的陪同下，第一次在这所老宅子里踏实睡去。梦里，我回到了在国外读书的年少时期，那时我涉世未深，天真无邪。一个贴着胡子的小商贩说我碰坏了他的瓶子，我气得不行，又没办法，只能赔钱了事。谁知他开口就是50万。50万，我愤怒的一哆嗦，把自己气醒了，迷迷糊糊的睁开眼，侧身看到秦霄安正在床头翻着书，这人怎么这么晚还不睡，估计还是住得不习惯吧。想着陪他聊几句，我把刚刚梦里内容绘声绘色的描述了一遍，他饶有趣味的听着。你猜那人最后讹我多少钱？秦霄安勾了勾嘴角，50万。我震惊，他怎么会知道我梦里被讹了50万？秦霄安合上书，细谢的笑意在眼底一闪而过。刚刚你做梦时怒吼了一声50万，把我吵醒了。我手机震动了一下，显示卡里到账50万元。秦霄安抬抬眉毛，钱不急你了，现在能好好睡觉了。一缕久违的甜意从心底慢慢滋生出来。我拉上被子，不忘给自己挽回颜面。不是我抠门，在国外那几年我自力更生，各种创业找项目，50万对我来说已经是巨款了。秦霄安笑了笑，我知道。他怎么又知道我到底说了多少梦话呀？回头还是找个医生好好瞧瞧。气从老宅出来的次日，江汉闯进了我的办公室，温一瞧，你真有手段。我合上手里的文件，江先生是来吵架的。瞄了眼好感度，已经从之前的9分掉到30了。又负一个。果然我在招仇恨这方面的能力实在极具天赋。江汉卸掉往日温柔体贴的伪装，一身戾气。我手上有秦霄安和别人上床的视频，握笔的手一紧，我心里生了一股隐隐的不悦。江汉勾起嘴角，带着不怀好意的笑，而且还是和一个男人。我迟疑了一下，你有他的视频找我干啥？江汉眉毛竖起，我早就怀疑你和他一直不对付，怎么会突然订婚？后来明白了，因为他喜欢男人，你们签了协议婚姻。他得意洋洋，被我猜对了吧？温一瞧，哦，想威胁我？我眼角微抬，目光中满是嘲讽。这么会编，怎么不去当编剧？再说了，你以为我会在意？他可是秦霄安，就算他睡遍全京市的男男女女，对我来说也没有任何影响。我双手交叉，翘着腿，闲散地靠在椅背上。江汉，别这么天真了，我要的是秦太太的身份，还想玩挑拨离间？就这种小孩的把戏，但凡我皱眉就算输。就在我大放厥词的时候，似乎看到办公室的磨砂玻璃上映出了秦霄安那个修长挺拔的身形。他怎么来了？我一顿慌忙把脚放下，莫名的有种干坏事被当场抓包的无措感。秦霄安推门而进，他脸上没有丝毫情绪色彩，浑身散发着不容置喙的气场。江先生，我的律师会和你聊一聊关于你口中的视频以及你骚扰我未婚妻的事。处理完江汉，秦霄安带着我来到餐厅吃饭。他神情始终淡淡，眸中不带丝毫情绪，但我知道他在生气。偷偷瞄了两眼我，如坐针毡，是否应该和他解释一下？其实刚才说的话主要是一时口舌之快，当然都是成年人了，我也不会介意他过去有什么情感纠葛。犹豫再三，正要开口，秦霄安冷冷的声音打断了我，我不喜欢男人啊。这我尴尬的把刚刚打开的嘴巴合上，那就和他表示一下，我不在意他和其他女人的事。他又恰到好处的补了一句，也没有其他女人。我局促的搓搓手，最终埋头吃饭，一声不吭。秦霄安拧着眉心，为什么不说话？我抬起头，蔫巴巴的示弱，怕你还在生气。他仿似沉默了一秒，然后听到了他轻轻的叹气声，是生气，后面又觉得生气也没什么意义。本身你选我就不是因为喜欢我，我早就清楚这个事实。我心中一滞，没想到秦霄安会这么直接的挑破这层关系，令我更无所适从了。我垂着脑袋琢磨着应该说点啥，缓和下气氛，他突然握住我的手，心中一惊，对上了他那双漆黑深邃的眸子。瞧瞧，我们结婚吧。有那么一瞬间，我似乎听见了自己的心跳声，声声清晰。你真的想和我结婚？秦霄安反手拉过我的手，十指紧扣。婚礼筹备需要时间，我们先把证领了好吗？许久我听到自己的回答，好吧。当我和秦霄安从民政局出来的时候，已经变成了合法夫妻，一切快的好像在做梦。我挠挠头，你确定不需要和你家人说一声吗？秦霄安微微勾唇，对于我已经有老婆的事实，他们只会高兴得不了了。他开车将我带到了一栋别墅，这是他准备的婚房，已经处理得差不多了，家具正在陆续搬进来。我一边打量一边问，这房子你什么时候开始弄的？秦霄安双手插兜，语气柔和，订婚宴那天后，室内的布置还真的很符合我的喜好，
看来他是用心了。难以形容的情绪在心中翻涌。回到车上，看到他后备箱的行李。秦霄安，你不会和我说，领证的第一天你就要出差？是很早之前就定下的重要会议，当时没想到会突然结婚。那我们可以换一天领证啊。他沉默了一会，要不你和我一起去，结束后我可以带你去看极光，就当作是度蜜月了。没忍得住看极光的诱惑，我选择和他一起去北欧出差。刚下飞机，一名金发碧眼的大帅哥热情地冲上去给秦霄安一个拥抱。秦，恭喜你，终于娶到心爱的姑娘了。秦霄安眉眼弯着，眸中盛满了笑意。我假装听不懂瑞典语，一脸天真，他说什么啦？秦霄安瞥了我一眼，神色淡淡，他说我的太太很漂亮。我侧过头抿嘴偷笑，冬季的北欧很冷，这个位于北极圈的小镇人烟稀少，十分静谧。吃完晚饭，秦霄安拉着我慢悠悠地来到湖边散步，他把我的手放在自己掌心，然后藏进兜里。随着夜色降临，我们终于在这片冰天雪地里等到了这个世界尽头的欧若拉，轻盈舞动，绚丽多彩，一幻一真，坐在漫天星斗之下，就像目睹了一场精灵世界的苏醒。我不自觉喃喃道，真美。秦霄安望着我，眉眼柔和，是很美。突然他在我额头印上一个吻，新年快乐老婆。我轻轻抚上他的脸，妩媚一笑，声音带着几分魅惑，秦霄安，你说你不喜欢男人，也没有别的女人，那我怎么确定我的丈夫是个健康的男人？秦霄安正愣了一瞬，我勾了勾他的手，慢慢贴近，眼波流转，要不今晚证明一下吧。他捉住我的手，黑眸幽沉，似乎有不知名的情绪在涌动。是我的错，他声音又慈又雅，我一定会努力消除太太的顾虑。不由分说，秦霄安将我抵在身后的椅背上，深深吻了下来。后来他不仅在当晚，还在接下来的几天不遗余力地反复证明了自己的身体健康。就回国后，我与秦霄安感情突飞猛进，他更是直接官宣了我俩的婚讯。这天刚到停车场，身后出现了一个鬼鬼祟祟的人影，透过反光镜一瞧，好像是之前公关部被开除的那个美人。上次调查我知道这人在秦霄安身边做了很多年的秘书，能力出众，后来不知道为什么突然辞职来了温室。我皱眉，陈秘书你跟踪我？陈秘书情绪看起来十分激动，秦总居然娶了你，不太妙，他对我的好感值已经降低到负一百分了。我一边摸着包里的车钥匙，一边尽量安抚他，那秦霄安总得谈对象吧，不是我也会有别人。他歇斯底里地吼着，胡说，秦总这么多年一直洁身自好。趁他不注意，我迅速拉开车门正要逃离，突然脑袋被一个尖锐的硬物重重砸上，我顿时眼前一黑，鲜血顺着额头缓缓流下，意识逐渐涣散。原来这女人不是恋爱脑，是精神病啊。等我沉沉醒来的时候，发现自己正在一艘游艇上，陈秘书蹲在我旁边，拉开口罩，满脸笑意，你醒了，你看看我像不像你？仔细打量他现在的眉眼和鼻型，似乎改动过，确实和我有几分相似。他捏着我的下巴，秦总喜欢你这么多年还不是因为你这张脸，现在我也和你一样啊。我双手被反绑在身后，动弹不得，眼下只能和他说话分散注意力，在寻找机会逃生。陈秘书也不要这么绝对，有没有可能秦霄安是喜欢我的性格和能力呢？陈秘书癫狂地笑了起来，就你这个到处树敌的臭脾气，你知道这几年秦总给你擦了多少屁股吗？你以为你一个孤女，就算你再厉害，全靠自己一人就能在京市混得风生水起？他顾及你自尊，表面与你较劲，实际上哪一次不是在抬高你的身价？你不想想，就你那个小小的温室，也值得秦总亲自下场和你争？这一连串的输出令我当场愣住，回想这些年与秦霄安的交手，确实存在很多不合理的地方。有些项目来得毫不费力，轻易就赚得盘满钵满，有些项目看似吃了亏，业务却越做越大，一直以为是自己运气不错，难道他真的偷偷在帮我？陈秘书举起亮晃晃的刀，悠悠地在我脸色比划了几下，眼神疯狂。我拿着你的照片去了韩国做了整容手术，你看我们现在多像呀。我咽了咽口水，怎么办，和精神病是没法沟通的。陈秘书捂着刀子越来越激动，我已经用你手机约了秦总，等一会他来了就能看到全新的我了。头上的伤口还在流血，大脑又疼又胀，无法思考。似乎没过多久就听到了秦霄安登上游艇的声音，陈秘书兴奋地跑出去，外头传来两人的说话声，伴随着陈秘书一声尖叫，他快速跑进来，狠狠地掐住我的脖子，将虚弱的我拖到外面。夜晚海边的寒风吹得我浑身颤抖，他举着尖刀对准着我脖子上的大动脉，疯癫地笑着，秦总你不是很喜欢他吗？我只要划破他的脸，你就再也不会多看他一眼了。我无力地抬起眼帘，看到秦霄安震惊又心疼的表情，他嘴唇发白，声音带着一丝颤动，你别动他，我和你走。陈秘书露出阴恻恻的笑，踢过去一把救生斧，好呀，你把你的脚弄断了，只要确定你没有能力跑，我就放他走。秦霄安缓缓蹲下，捡起斧头，望着我的眼神满是心疼，不是，这家伙不会真的傻到以为砍了自己的腿这个神经病就会放我吧？就在秦霄安举起斧头的那一刻，我使出浑身劲头，咬着牙埋头朝陈秘书撞了过去，随即我俩都跌落海里，时冰冷的海水瞬时将我卷入，寒冷彻骨。在海面沉沉浮浮的那一刻，我脑里想的是，该死的秦霄安，我本来只需要毁一张脸的，现在为了他还得赔上一条命，罢了，反正这世界上也只有他是唯一一个在乎我的人了。没多久听到扑通一声，秦霄安也跟着跳了下来，在我晕过去的最后一刻，
映入眼前是秦孝安那张焦急绝望的脸。不知道过了多久，我感觉自己的身子轻飘飘的，浑身滚烫。醒来后看到了靠在床头休憩的秦孝安，我伸出手指轻轻勾着他的轮廓。这个男人睫毛不算很长，却十分浓密，鼻梁很高，薄唇总是紧紧抿着，透着一股锐利冷漠的气息。但他到底做了多少我不知道的事。感觉到动静，秦孝安睁开眼，惊喜地抱住我。秦孝安，你为什么喜欢我？他眉梢一挑，死里逃生后的第一句话。你关心的是这个？我认真的点点头。我性格不好，自私刻薄，说话恶毒，锱铢必较，争强好胜，除了长得有几分姿色以及脑子还不错以外，好像没什么特别的优点了。闻言，秦孝安失声笑了出来。见我依旧等着答案，他才正色道，第一次见你，你还是个小丫头，满眼的神气和骄傲，自己做项目创业非要找你哥比个高下，后来再遇到你，得知你家的事，我只是想着适当关照几分，在后面我也不知道什么时候就喜欢上你了。他替我理好额前的碎发，在我额头吻了一下。也许是你成功夺回温室大权的时候，也许是你竞标失败哭鼻子的时候，又或者是你使坏设计让人跳坑的时候，感情的事就是这么没有道理。听着他的陈述，我心里掀起阵阵涟漪。你知道吗，我自上次发烧后就可以看得到别人对我的好感值，但周围人他们都不喜欢我。秦孝安表情并不像完全相信的样子，但还是顺着问，那我的好感值是多少？你最开始是99分，订婚后变成100分，现在是？我眯着眼睛开始数后面有几个零，1、2、3、4、5、6。秦孝安笑了一声，将我往怀里按了按，用脸贴着我的额头。不用数了，我会用下半辈子来告诉你我有多爱你。全文完。